台湾的面线好长哦，日本的面线是一把一把剪好的，所以第一次看到台湾的面线的时候，好长，好惊讶！而且还要先洗再煮。日本的面线不用洗就吃，我不知道台湾的是要洗的。第一次没洗就吃，咸到爆！我整个傻眼，嘿嘿嘿嘿。配上昨天剩下的蔬菜，还有牛肉汤一起吃，超幸福。